3月24日，山西中医药大学附属医院中药配方颗粒室内，工作人员一片忙碌。在中药调剂设备上，工作人员将中药颗粒称重、调剂、分装。几大箱新冠肺炎防治中药方剂已经打包装好，即将发往海外数国。我们的预防方子要把这个呢制约我们在德国、英国、瑞典、意大利，这是一个。第二个呢，还推荐这个清肺排毒汤，是作为一个治疗这样的方子。目前国外疫情形势严峻，意大利、德国、英国、瑞典等国侨领纷纷来电来函求助，希望能寄送防疫药品帮他们渡过难关。在山西疫情防控阻击战中，李庭泉担任疫情防治山西省级中医药专家组组长，带领专家组成功进行多个科研课题研究，为全国疫情的中医药防治提供了山西经验。这几天啊，我一直呢就是和英国这面的我们的留学生有微信沟通，他家里应该是先生是感染了，先生感染发烧，在家里隔离发烧9天，那么他带着两个孩子每天去那儿送饭，他很紧张焦虑。所以为什么推荐这个，他们选择了小柴胡这个颗粒，就是柴胡预防方子。一方面它可以疏肝和胃，调节脏腑，另一方面呢可以增加我们人体适应外界的环境，它有人参、生姜、大枣、甘草扶正的作用。所以说它内调脏腑，外摄环境，同时呢舒缓情绪，增加我们人体的抵抗力。山西中医药大学附属医院药剂科迅速组织人员，严格按照国家中医药管理局推荐的清肺排毒汤和李庭泉针对易感人群研制的小柴胡汤预防方，最终调配完成了3000剂小柴胡汤预防方和1500剂清肺排毒汤。安排大家星期六日，召集人员加班加点的做这项工作，整整用了就是说将近2天的时间，才把这个工作做完，大家加班加点的，及时的完成了这项工作任务。